今天晚上不想开火了，但冰箱还剩一点食材，还好家里有这个鸡肉亲子冻、甜点巧克力蛋糕，2样料理在30分钟内搞定。细胶折叠盒合身耐热230度 C， 除了能微波、烤箱、气炸，连放冷冻保存食材也行哦。洗干净后晾干，还可以折叠收纳，超省空间的。像这样偶尔不想下厨的时候，还是能好好吃顿饭。细胶折叠料理盒，厨房偷懒神器，不用锅，不用火，随时开煮。